新赛季更新了，需要氪通行证和礼包的兄弟们可以试试闪氪 ，ID 直充不用账密，有需要的兄弟们可以试试。世界全是你的记号，删掉的担心，决定不想打扰。可是想念却在脑袋里吼叫，那些画面还是没有办法忘掉。你现在在哪里？我们聊的回忆，是不是已经不是唯一？念旧是我。